在这间寂静的实验室内，一师一行被88条手腕粗的铁链牢牢地绑住，他的头部也被特制的合金口罩紧锁着。这些镣铐是地球上最坚硬的氪金打造，就是为了困住这只异形王。室内只有他低沉的呼吸声，像是野兽般的低吼，但是他比任何野兽都要更加冷血。那么这只异形女王究竟是如何被抓住的呢？事情要从几天之前说起。一群全副武装的士兵在一个漆黑的山洞内展开了行动，他们正在和洞里东西拔河。漆黑的山洞传来阵阵的嘶吼声，突然一道影子冲出来，仅仅一个照面就两名士兵倒在他利爪之下。这是一只外形异形女王，尽管她被铁链缠住，但是士兵们依然束手无策。异形女王在山洞内疯狂的挣扎，她的背部触手不断射出锋利骨刺，不断有士兵被击中倒下。眼看抓捕行动就要失败，男主阿丹挺身而出，在异形女王扑到指挥官的瞬间，他迅速冲上去困住了异形的触手。而终于，这只异形女王被成功关进了特制的超合金铁笼之内。然而此时大批的雄性异形已经被女王叫声吸引过来，阿丹开的武装悍马疯狂的输出，终于逃到了海边，暂时摆脱了追击。这些外形异形是突然出现在未来世界的怪，处于食物链顶端的人类几乎被他们灭绝了。未来人类不得已使用虫洞技术，回到30年之前向现代人求救。现代人得知了未来人类即将灭种，表现出空前团结，每天都有上百名士兵被送往未来作战。士兵人数不足时，政府开始征召平民，然而战争意味着伤亡，这些人没有机会接受军事训练，就被送上了血腥的战场。士兵存活率不到20%，每10个人里面就8个战死沙场。男主阿丹原本是一名生物老师，这天他在课堂上面跟学生小黑讨论火山问题，突然呢，他收到了征兵处短信，跟他说呢，自己被选中前往未来服役。就这样，阿丹的胳膊上面被植入了监视护臂，护臂正是一个关键的道具，具有定位时空跟时空穿越的功能。阿丹去未来的时间是7天，而这人类又是如何实现时空穿越的呢？注意看，足球场上突然出现了耀眼的彩色光芒，流光飞舞，美轮美奂的，如同焰火一般四射开来。光芒当中啊，一群全副武装的士兵出现，像是神兵天将一般。领头黑妹顿时跟人类说，他们来自30年之后的未来，现在未来人类正在跟一种名为白长钉的异形作战，需要现代人类的帮助。阿丹站在了前往未来服役的队伍里面，看着前面的人化为一道道光束被吸收进了虫洞，眼瞅马上就要轮到自己了，跳跃时空的装置却突然发生了故障，阿丹被传送到了万丈高空中。还没等他反应过来，就发现自己正在飞速坠落，所有被传送过来的人就像是下饺子一样落下地面，很多人摔在地面跟高楼上当场领了盒饭。他们这批人呢，还没见到异形长啥模样就损失了一大半。而我们上辈子拯救过银河系的阿丹属实是运气不错，他在落地瞬间蜷缩起了身子，最终啊是落在大厦顶部的游泳池里面。阿丹从游泳池里爬上来，首先映入眼帘的就是末日一般的景象，夕阳的余光之下，整座城市被烈火跟浓烟笼罩，显然这里刚刚经历过残酷的战争。他跟负责人联系之后呢，对方要求啊，他们要去附近大楼里面救出科研团队。然而等他们赶到之时，科研团队已经被异形干掉了。异形看到了阿丹等人，还以为他们是送上门的猎物，嘶吼地朝他们冲过来。众人顿时开枪还击，但是子弹对异形毫无作用。转眼之间呢，半数队员丧生。阿丹带领众人边打边撤，跑到走廊里面，异形仍然穷追不舍。阿丹算是明白了，这不分个你死我活是根本逃不出去的。毕竟啊，他曾单挑过灭霸，对上异形根本就不怂。子弹打光了，顺手抄起了消防斧就冲了上来。他的架势让异形都有点不自信了。然而呢，这异形顿时抓住了机会，吊起阿丹撞向了墙壁。阿丹差点被撞成脑震荡。最终还是队伍里面的黑人小哥，在异形跟阿丹玩着对对碰的时候，一个滑铲冲到了异形身下，直接一枪干掉了异形。众人那是好不容易冲到了街上，眼看就要逃出升天，但是精英部队突然被冲出的异形瞬间撕成了碎片。此时啊，人类战机快速接近，但是他们并不是来支援的，而是准备摧毁整条街区。穷途末路之际，异形追上来，受伤的队员推开阿丹疯狂开枪。而就在这会儿呢，人类轰炸机赶到，阿丹不得不丢下了队友撤退，炸弹掀起的烈火吞没了整整一切，包括所有的异形跟人类。数百万的异形包围了人类最后的基地，数量如海沙一般不可计数，
人类防御系统启动，机炮声轰鸣，把一只只异形打成了碎片。但是相比异形恐怖的数量，人类的反击微不足道。无数异形攀岩上的基地围墙，轻而易举突破了防线。人类抓到了一只异形女王，阿丹恩跟女儿在实验室内研制出了杀死异形毒素。但是这一切被苏醒的异形女王看在了眼里面。这只智商远高于雄性的异形女王眼看毒素被研制成功，疯狂的挣扎，她的咆哮声震耳欲聋，那正是进攻的号角。随着基地线路，雄性异形冲进了实验室，轻易扯断束缚女王铁链。阿丹的女儿刚刚跑出了实验室，就被追上来异形盯上，两人被爆炸跟异形包围。女儿被异形的触手抓住，狠狠拽向了海底。阿丹毫不犹豫跳下来，海面上无数的异形升起，像是地狱恶鬼一样扑向了唯一的光。阿丹即将拉住女儿之时，她的未来抚育时间到了，在绝望呐喊之中被传送回了30年之前。阿丹从满地的伤员中醒来，得知通往未来桥断了。他带回的毒素没有任何的价值，但是身为父亲，他不会放弃女儿的。他知道那些怪物毫无预兆出现在了未来，那么他们可能早就在现代已经降临了。阿丹找上了幸存两名队员，在学生小黑的帮助之下，通过对异形爪的上面火山灰的研究，他们确定了异形飞船降落在俄罗斯的某地。而在西伯利亚的冰原之下，他们找见了异形的飞船，众人顿时潜入到了船舱里面，这里到处都是泛的黄色光芒的憧憬。异形们还在孵化，众人把感知毒素注射到了异形的茧内，异形们从沉睡中被惊醒，嘶吼地扯破血淋淋茧衣，很快又扭曲地倒下死去。但是这异形的嘶吼还是唤醒同类，最重要的那只异形女王还是逃脱了。阿丹和老头在茫茫雪原之上找见那只逃脱的异形女王，他们在断崖边展开了殊死搏斗。老头直接一斧头干瞎了异形的双眼，阿丹站起来冲着女王就是一道组合拳，然后趁机把毒素塞到了女王的嘴里面。异形女王咆哮了挣扎，最终还是倒下。这一切终于结束。阿丹跟老头坐在了雪地上面，看着异形女王的尸体，心中充满了胜利的喜悦和失去战友的悲伤。他们回到了基地，向其他幸存者报告了这一消息，人类终于摆脱了异形的威胁，未来战争也因此彻底结束了。阿丹回到了家里，拥抱了失而复得的女儿，他们重建家园，带领人类走向新的未来。人类通过这场战争学会了团结跟合作的重要性，他们决心在未来更好地保护地球，不再让异形的悲剧重演。阿丹是用勇敢跟智慧拯救人类，他用行动证明了即使在最黑暗的时刻，只要不放弃希望，人类总能战胜一切困难。这场战斗不仅仅是一场生死存亡的较量，更是一堂关于爱跟勇气的课程。它让人类学会了珍惜现在，展望未来。无论前方有多少未知挑战，人类都将以更加坚定的步伐走向光明的明天。本集到此结束了。本篇叫《明日之战》，本期问题：你相信宇宙中有异形存在吗？觉得有扣31，觉得没有扣32，保持中立扣33。看到阿丹，第一眼就想到《银河护卫队》里的星爵，星爵的演员叫克里斯·帕拉特，很适合演这种未来的科幻片。本片的异形攻击基地的场景看着比较爽，让伯乐想到了《星河战队》里虫族入侵的场景。这两个电影的相似之处是，都抓到异形的首领。对啊，那部里面虫族的首领是一个非常胖的大虫子，而这部里面正是异形女王。本片还是很好看的，欢迎大家去看原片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了，记得给熊熊家族点赞和订阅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